这外套在哪里的？这个是 McQueen 的，有眼光。好，其实呢，我一看到他的那个脸，那个他的头的比例，这12头身，你有没有觉得？对。然后再加上他身形，他其实真的就是。 韩剧现在的标准的脸，是不是有没有？就头小小颗的，然后很高，对，然后唯一就是呢，就是韩剧每个都有像 Vanessa 一样练得很好，就是你会觉得他头跟他的身体是不一样，好像斗上去，但是呢，整个是有练的哦。他唯一就是身形比较扁，所以呢，像他刚才 bra 吗？还是什么？<笑>我也希望它有穿呢，或者假腹肌也好啊。所以有图片的，太巧妙了。对，有一点点，以它一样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像他刚才在原来穿那两件事，他为什么要穿两件事？我可以理解，因为它太单薄了。所以我现在让他呢，整个把一个小男孩呢，把它变身为稍微比较型男一点点。那所以我让他做两件事的打扮哦，先看这个外套，这个外套呢是在这一季呢有比较重要的元素，一个就是绒面的绒布在领子的部分，绒布。再来呢就是呢刺绣，刺绣的绣花的部分。所以呢会看到在这里呢有一些细节蝴蝶的，它利用刺绣呢，还有再利用一种胶质的烙印。 哦，它用两种的方式呢去做这个，所以它不是呢直接就直接刺绣在平面上。好，然后再来呢就是袖子，刚才领子有绒面的，所以我们在袖子这里呢也会有绒面的那个地方一道。然后呢这里呢还有，如果你真的要不羁的话，要像吴江有不羁，我们刚好在这袖子上面呢有一个没有修边的。 这个一个布呢做出来在袖子，就是在外套上面，对，在外套上面，然后夹两件式的，连这里下半部都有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背后。哎，这个还真的要这样的高，你多高啊？180。得意什么呀？高度的人才可以撑得起这一件。其实这个真的耶，老师你套看看。啊，我不行啦，我套上去我可能就直接演古装剧。好，我们来看里面这一件呢。 我帮他选的这一件呢，也就是吴建豪的刚那件金色的同牌子的 YSL 的这一件衣服哦，让他有点厚度。对，所以我选的这一个呢，都不会是薄的。你要想，如果说选的一件针织衫是柔软的，是比较有最性的，那完了，薄的，看起来就看起来很壮啊。对，他现在这样穿，看起来的时候跟他头的比例就不会，你不会觉得对哈，肩膀，他有练，对，肩膀，包括袖子，对，肩膀再包括袖子啊，好。 不要忽略这个连裤子都有细节，我们来看一下侧面的裤子这里，有没有看到这里？怎么了？旁边呢也有不羁的线条，有没有？它的拼接点是在这里，好像 bikini， 对，好像是那个分叉拼接点是在这里，这里屁股被划两刀，对，也很不羁。有没有看到在这里？这里。 好，在口袋的这部分哦，也就是如果你真的个性上还没有到这样的粗犷，那但是呢，你又希望自己有一些男人味哦，不是那么斯文到底的时候呢，有些这些小细节可以帮助你在这穿着上呢多增加一点个性。像这样的呢，我还有另外的这个服装呢，是给我们刚才的另外一个弟弟的参考。他今天算是比较就是大家都觉得不 OK 嘛，对不对？ 那因为我刚刚想说呢，那如果今天我们的那个什么林什么辉煌，林辉煌，如果是大家选择了它呢，我也帮他特别准备了一套给大家看一下哦。好，这个外套呢，就是我给那个辉煌，对辉煌，辉煌你搞不好也可以来试一下啊。对，这件呢是假两件式的哦，它也会有一个那个像一个类似一个西装的外套哦，这里还有一个活动的这个套上去，对对，我们可以请它套一下。 那我为什么会让他选择这一件呢？为什么让他选择这一件呢？但里面呢，我就帮他搭配一个比较大男孩的体，因为你看辉煌，他跟他比起来呢，他比较像大男孩。对，真的哦。对他比起来比较像大男孩，所以这里面呢，我帮他在里面呢做一个是像这样的搭配，《神雕侠侣》。对。 啊，你会发现说，外面看起来好像很正式的啊，一个西装加两件事又像大衣，那里面呢，让它维持一个像大男孩的一个 T 的这样的部分，做一个层次上面的这个打扮。假设这两个出去的话，你会发现这两个都有不同的个性，一个呢可能。 比较迈向比较成熟稳重的感觉，另外一个就是啊，小男孩，然后呢也很注重潮流的打扮。哇哇哇！男孩终于变男人了，正式与休闲混搭的风格，增加了不少男人味与分量感，这就是女孩心中的完美男友啊。